包工头每天大鱼大肉，工人们却只吃白米饭。黑人忍不住找他理论，结果遭到了工头的侮辱。小伙上前劝说，也遭到工头的一顿臭骂。就在工头坐下继续吃饭时，他突然开始剧烈咳嗽，竟从嘴里吐出了一根钢钉。保安看见后顿时惶恐不安，他是本地人，知道有个恐怖传说。桌上的钢钉突然动了起来，吓得他一下子站了起来。保安忍不住去叫醒小伙，质问他有没有烧掉那具女尸，有没有拔出脖子上的钢钉。小伙在他的逼问下承认了。保安顿时脸色大变，明天必须去找到尸体烧毁，否则大家都会死。第二天，两人就来到埋尸地，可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无论小伙怎么挖，都挖不到那具女尸。保安觉得小伙在欺骗自己，他要把这件事告诉工头。就在保安回到工地时，他听见身后传来一阵歌声，可转身又没什么人，女孩就在他面前也看不见。保安吓得想要离开这里，可是又一阵歌声传来。就在这时，女孩出现送保安领了盒饭。第二天，老板来到工地，因为工地进度实在太慢，他决定让工人们加班。当工头宣布这个消息时，遭到了黑人的反对。